感谢二位教授，还认我这个老同学。嗨，你真说。老程那个时候在他们系是个儿最高的，我印象最深。对。老周啊，您是当时学校著名的现场翻译。有一次外国专家来啊，也出过洋相。我还记得嘛，我们系的男生就是和你们系的男生给那个石头挖地窖，是还比赛来着呢。啊，55年冬天，王东平到地窖里头偷萝卜，缺氧晕在里头，差点出人命。不要说了啊，人家王东平已经是省检察院的检察长了都，你说多快？不是这个老钱啊，你这个是不是有什么历史遗留问题呀？就是政策它没落实。臭流氓，陈世美！不提了，都怨我自己。这2天，我就像活在梦里。这么多年，我从来没有这么开心过，解放过。我相信，在另一个世界，还有一个秦志高，他没有走错路。他现在也是检察长、审判长、知名教授。我相信。我们也相信。哦，对，志高啊，我们还有个惊喜给你，啊，是不是？那个明天早晨，咱们一起见个人。哎呦，大哥，你是睡茅坑边上了吗？头2天是，后来地位上去了，给我换软卧去了。为啥？他们请我当法律顾问，那里边都不懂法，好多人连律师俩字都不会写，所以在里边都巴结我们。行，人家是送法律下基层，你是直接送到犯人枕头边上的。张丽慧，叫我妈过来的那封电报是不是你发的？是，也不是。比我还不会撒谎。电报的确是我发的，你妈来之前也跟我通过电话，但主意不是我出的。嚯，我还以为又是你蔫儿主意大呢，感情还有幕后黑手啊？谁呀？哎，你就当是我干的吧，算我头上。老袁，博尔曼的那个《法律与革命》，那是我托人从哈佛带来的。我知道啊，我都没捂热，我就借给你了。对，你都这么久了，人家书呢，你到底还不还了？还了，啊？啥时候啊？我叫小马给寄过去了啊。那个书啊，借了茶叶吗？不是？啊，对呀。什么茶叶呀？还有一本书啊，蓝封皮的，烫金大字的，是不是寄丢了你？没有，只有茶叶。那书呢？你是不是？你书这，哎，你看这不在您这儿吗？你不是老袁，你你怎么还能明抢呢你？借用元气，借用元气。你老程还没用完呢啊！你晚几天。 5盒茶叶啊，5盒茶叶方啊！你这，哎，老远就听着你了，你又是不是又欺负我们老程呢？瞎欺负我啊！你没听见吗？又讹我5盒茶叶。袁律师你好，我叫于高远。哦，我听过您的讲座，特别崇拜您。你好。袁律师你好。袁律师，我是53级的秦志高，是这次李湘案的辩护律师。很荣幸见到你。
对的，你看，行了行了，这我就都不用介绍了。你说这一屋人就没有人不知道你的？知道，必须知道。谁不知道袁一方先生是中国最知名的律师？我跟你讲，也是最失败的律师。是，不过人家打输的官司越多，哎，你看找他的人还越多。奇了怪了。不是老袁，你说这真话，你这么多年你打官司到底挣钱还是赔钱了？什么赚钱赔钱？这月没赔，有一些盈余。哎，就等他这句话了。他赚的钱啊，足够我买去南屿的火车票了。对，够。袁律师会跟我们一起打这个官司？对，上面呢暂时还没有消息，就是咱不等了，先搬请袁大律师出马。你这重量级也够了，够，绝对够。袁律师，我对这案子最熟悉，您需要随时找我就可以。哦，袁律师，这个案子我更熟悉。方方面面您都可以问我。好，秦律师，那我们就搭个伙，搞一场，行不行？行，太好了。好。我今天真高兴，特别高兴。我也是，我就觉得袁一方一进来，我就觉得哇，我们在改变历史，我就觉得我们做的事情真的可以改变中国司法的现状。切，我刚跟李慧通电话，一中就不出。是吗？怎么那么不高兴似的？哪有不高兴？我肯定高兴啊！是觉得，既然他已经放出来了，就代表那帮人已经退缩了。这样李湘他们的案子可能就会更容易。哦。啊？你没好。我在火车上亲你的时候，我知道你醒了，你没有睡着。那不算。什么时候算？林院长，有，来，我看看。哎呀，这气色不错嘛！啊，我听说在里边很受欢迎啊，是吗？林院长，谢谢你啊。我又没出什么力，你谢我什么呢？不过你放心，你的这点事儿嘛，是不会写到你的鉴定里的。这点小权利嘛，咱们还是有的。我得向您道个歉。干嘛要跟我道歉呢？我也是这2天才开始理解您的。其实之前很多事情，不是您不想做，是很多话您没办法说。行了，我呢没你说的那么委屈，我更不是什么两面派。你小子还不想吸取教训，还想继续以卵击石啊？不能以卵击石了，我也想过了，以卵击石没用，我这更像是精卫填海，换个方式继续下去，直到能帮李湘律师洗清冤屈，也直到咱们中国能早日建设起完备的法治。我真想给你个大耳刮子，我也想，哎呦，院长，我妈是您让张美慧叫来的吧？不光彩，保密啊！我明白。哎呀，你妈妈，这还真是一个好妈妈。妈，不多待2天了？你爸他离不开人，离不开人，不是嫌你唠叨的时候了。
啊。等我这案子弄完，我请个假，回去看看你们。攒了好些问题，想跟我爸聊聊。最高法来调函了，要我们去北京。回北京了？我爸高兴坏了吧？这辈子就想着能回北京，这回圆梦了。一说，哎，那到时候跟你爸咱们北京见。北京见。快吃啊！您好，您几位啊？李小儿在这儿打工吧？您是找人呀，还是吃饭呀？你们这儿不点菜，不让找人吗？啊，您是他什么人？我是他爸。小文儿，有人找啊。哦，来了来了。我这次到北京出差啊，过来看看你。我给你买了一双新款的旅游鞋，你试试合不合脚？我不要，你拿走。我告诉你，我不想见到你。有好几年没见了，爸爸这次来就是想向你道歉。当年的事我确实不知道，如果我知道，我绝对不。绝对怎么样？你敢怎么样？啊！我要上班以后别来找我。你把鞋拿着，你拿着，你拿着，拿着，拿着。来，小文，吃饭。谢谢。他还好意思来，虎毒还不食子呢。他倒好，把亲骨肉往火坑里推。食子的倒不是他，是我妈。她顶多算是个从犯。为啥？咋没听你具体说过？我爸之前得了一场大病，一直咳嗽。我妈没什么文化，也不知道从哪找了一个江湖大夫，说是什么痨症，得至少2000才能治得好。所以你妈就想把你嫁出去，换2000块钱的彩礼来救命。你爸知道这事儿吗？不管他知不知道，都改变不了拿我当牺牲品的事实。就他的命是命，我的命就不是命了。别管他们，吃饭。当前全国开展严厉打击刑事犯罪专项刑事行动，严厉打击车站偷盗、扒窃、取缔滋事等违法行为。哎，金院长派你来了。你来个包子，你给自己吃吧。这回热闹了。袁一方大律师，人民日报记者。记者是你们找来的？你别胡说。玉庄。回来啦！辛苦了，受苦。哎，不是，你俩不是应该跟袁律师一趟车吗？我们早了100。啊。当然要跟你们一起见证历史啦。啊。哎，应该是这班吧？走。
谢谢袁律师。袁律师，袁律师，你好，我叫陆德明。袁律师你好，我是陈一正。哦，陈一正。哎，你的事我听说了。袁律师你好，我叫张丽慧。袁律师，我们5位同学。秦志刚，秦志刚，你还敢回来？你跑哪去了？啊！你说你跑哪去了？你是不是去找那个相好的去了？还买东西？你去哪儿了？你给哪个相好买的？要不要花家里的钱？给你买的。去找小文，他恨这个家，他永远不愿意回来。你除了撒泼上当，你还会干什么？秦志刚，你个臭流氓！你还有脸喊小文？你个臭流氓！袁律这个家庭状况会不会有点麻烦？是有点麻烦，要么找他谈谈。咱们先去旅店。好。哟，都在呢。你怎么来了？受伤了？啊，没事儿。你想过没有，万一真放不出来，被判了刑怎么办？这不没判吗？你说话跟我妈似的。你应该事先跟我们商量一下，你这么干就是任性，没头脑。当时确实是冲动，但是也不能商量啊，商量你们也不能干啊。你也打得我们也措手不及啊，大家都很担心你。那我跟大家都道歉了，我再跟你道个歉。你跟他道什么歉？其实你也不用跟我们道歉。一中，我一直想问你，你是不是觉得自己就不会被判？我哪想那么多了？没想这么多的意思是不担心，心里有谱，觉得身后的人会帮你。那个一中，你出来有话跟你说。你就在这儿说。哎呀，你快点，我给你上眼药。我。就别跟咱俩掺和了，关系变了，从北京回来成两口子了。来一半。你为什么要那么说？说什么了？这不夸他吗？夸他有谋略、有智慧。你就是觉得他心里有底儿才敢这么干。其实不是，在这个小县城根本就没有成熟的法治而言，什么事儿都有可能会发生。我问你，如果这个事情发生在我身上，你觉得周先生、程先生也会这么对我吗？当然了，不止周先生和程先生，我们也都是一样的，都会为你着急，为你帮忙想办法。明白。人心绕，儿行千里莫敢忧，儿将娘战千里莫敢。
找谁呀？找我的。秦律师，要么我们换个地方说。方贝，你就当他不存在，我也当他不存在。有个事儿啊，袁律师想征求一下您的意见。他这么大一个人物，征求我的意见，他定就行。袁律师的意思呢，是这个案子案情重大，案外的因素有很多，压力也很大。如果由本地的律师来办呢，将来的事情很难预料。袁律师真谨慎。您看啊，他变完就走了，您还要在这儿继续生活和工作下去，所以袁律师从您的安全考虑，问您是否还坚持和他一起辩护。如果您觉得为难的话，他可以自己来，或者再请个律师。袁律师在全国各地经常打官司，应该有经验，怎么现在才想起来？应该也是到了这儿之后，收到了方方面面的信息，才考虑到这层。明白了，他是嫌弃我了。秦律师，这个您误会了，不是这样的。袁律师说了，名义上，您还是这个案子的辩护律师。哎，你干什么？请你转告袁玉芳律师，就算天上下刀子，我也要跟他一起为李湘和洪占生的案子辩护，是站在法庭上辩护。我没想到袁律师，您能亲自代理我的案子，我值了。为了我这么一个小案子，我谢谢袁律。袁律非常忙，为了您的事儿啊，推了手头很多大案子。干嘛了？最近我推了哪些大案子了？你说出来。就说这些有的没的。李湘律师啊，你这个案子也不是小案子啊。这个事儿如果我们不管的话，那以后我们怎么干活啊？你在替全国的律师在受苦，经受考验，我责无旁贷。但我不一定能打赢哦。那不管输赢，你这个经历都绝对有价值。袁律师，我的领导洪占胜主任跟我一块儿被抓的，有人代理他的案子吗？你放心，外面还有律师呢，律协的。我只是个先锋，前赴后继。代理洪主任的律师也是袁律亲自挑选的，都很有经验。是我挑选的，那是因为我要挑一些打官司胜率比我高的。你不能都压我一个人身上，我赔率太高。来吧，我们讨论一下案情。来，讨论来。好，在这儿听啊，那你找个地儿坐，时间挺长的。哎呀，现在检察院是顶在了前面，但是到最后啊，还得是我们来兜这个底，跑是跑不掉的。你们看看，谁来主审呢？哪位？老丁啊，我苏国胜啊。有，有什么指示吗？我听说从北京来了一个叫袁什么芳的，要帮着那个黑律师打官司啊。这个人可是名声在外，来势汹汹啊！这个情况你知道吗？啊，有这事儿吗？我没听说呀。他就住在你们法院的招待所，在你眼皮子底下。要不这样，我派人把他赶走。不用，你让他住啊！你开门迎客有什么好怕的？但是你要知道，破坏打击犯罪的恶势力在蠢蠢欲动，斗争的形势更严峻了。那检察院对这个叫袁什么芳的
有准备吗？一个律师不足为虑啊，但是他所代表的动向和思潮是很重要的。所以说，你们法院和检察院这次一定要团结一致，坚决果断地把这个案子办成铁案。明白明白，请放心。上边可是说了，要坚决果断，把这个案子办成铁案。这就对了，张院长。咱们院里就属你最果断，你来主审呗。我？老丁啊，这就不太好吧？我又不是业务干部，我来主审。有点开玩笑嘛！老张，行，不勉强你们了，好吧？哎呀，既然大家都有畏难情绪，那就我来吧。这2天呢，我又仔细地读了一下这个检察院的起诉书和证据清单。我相信啊，他们也觉得这个起诉有点勉强，证据薄弱。所以呢，袁烈，我想问一下，既然检察院也觉得证据勉强或者证据不足的话，那为什么还一定要诉呢？好问题。是啊。为什么一定要诉？啊？是有些人要跟我们律师过不去吗？还是跟那个洪战胜有私怨、有仇，或者是某些人这里有问题？别笑啊，别笑！我这不是嘲讽，我说的出了问题是指在认识上和想法上、观念上出了问题。他们认为你们律师，啊，给犯人做辩护也就算。还给死刑犯做无罪辩护，得寸进尺了，不懂事儿了，这明明就是包庇，这也是犯罪。中国的律师制度刚刚恢复，大家对律师的价值、使命以及在法治中的作用缺乏统一的认识，这是不可避免的。您还挺替他们着想的，不可避免，情有可原嘛。那还怎么变啊？哎，你这也是个好问题。对呀，怎么变？我们律师第一件要做的事情就是统一认识、统一想法。我们这次做这个无罪辩护，目的是什么？啊，谁来说说？为了保护李翔、洪战胜啊，保护律师制度，促进中国法治进步。很好，你接着说，还有呢？扩大影响算吗？扩大您的影响，以后再有类似的官司，您一出马，他们不得想想啊？你这答案我得想想怎么回答，因为你这马屁拍得我挺舒服。但是我要算个屁呀！我以为更重要的是我们要通过这次辩护普及观念，要让大家认识到，我们律师制度是中国法治不可或缺的一部分。我们律师不是检察院和法院的对立面和敌人，我们跟他们一起构成了中国法治的主体。院长，哎，孙秘书，来一碗。我不来了。这检察院都忙成一锅粥了，您怎么还有闲心在这吃面呢？
饭也不吃了？啊，督战？哎，那我没有，我刚从管检那出来。啊，您不准备准备吗？准备什么？准备那案子呀。领导已经吃了1个星期的安眠药了，还是4、5点就起床，嘴上不说，心里的压力还是很大的。谁压力不大呀？你不要看我表面风轻云淡的，实际上我这心里万马奔腾。老管被急得前列腺都堵了，要泡尿得半个小时。我多句嘴，到时候是您亲自审吧。放心，我一定会秉公执法，做出不愧于历史、不愧于人民的公正判决，行吗？当然了，当然要这样。可以吃饭了吗？当然可以，您慢慢吃。哎，对了，我听说园艺方大律师在2矿俱乐部开讲座，高谈阔论呢，您不派人去了解一下吗？孙秘书，这个你可别搞错了，我是法院的，不是公安局的。我多嘴，您吃。好。哎，这是个极好的机会呀，能把律师在刑事辩护中的艰难处境展现在全国人民面前。学习。所以我建议，绝不妥协。书给你带回来了。什么书？别说话了。不仅是无罪判决，我觉得还要要求检察院、法院方登报向红丽二位道歉，还他们清白，因为只有这样才能证明我们这一次的辩护是成功的。我不同意。我们是律师，我们律师的职业道德要求我们，首先要把当事人的利益放在第一位。对于2位当事人来说，他们现在最大的利益就是要尽早的恢复他们的人身自由。为此，如果对方愿意妥协，我们尊重；我们也必须要对检察院和法院尊重。我再次提醒大家啊，我们跟控方不是你死我活的关系。我们要通过这个案子和大家一起明辨是非，要厘清在律师参与的刑事案件的辩护上罪与非罪的界限，来彰显我们律师制度在中国法治上的重要性，这才是最重要的。先别鼓掌，我觉得这甚至比案件本身的结果还重要。袁律师，门外有大批的记者，我们要不要把我们的想法传播出去？也许有利于庭审。我不同意，我很不喜欢用舆论向公诉方和法院施压。舆论是双刃剑，今天无私的声援，那明天很可能会变成无情的反噬。公众不一定代表公正。我宁要在程序正义下争取到法庭的公正，这才是最有价值的和最令人信服的。我要当律师，我要当原一方这样的律师。哎呀，老丁啊，老丁，你说你这是何苦呢？嗯？院长，时间到了。没准儿啊，不管最后谁赢，输的肯定是我了。中国法治能赢就行。你说什么？我说，一定能赢。必须赢！哎，你别动，我拍个照片啊。1、2、3，停。
我怎么感觉我正站在历史里啊？你俩，我感觉你感觉的没错。哎，几位同志，我是记者。关于律师案能采访2句吗？我们行啊，我们不接受采访，不接受了吗？啊，就别采访我了。那不好意思啊，没关系，没事儿。哎，您能帮个忙吗？您说，帮我们5个人拍张合影行吗？哎，没问题啊。那是用我的还是用你们的？用这个吧。行，好，那更好。那就是以这个为背景是吧？行。好的。那稍微下来一点点。哎，好。好，那全身还是半身？都来吧，要不然好，来，1、2、3，笑。好嘞，再来一张。来喽，都笑了我的。笑了。再来一张。来，1、2、3。南榆县人民法院公开审理由南榆县人民检察院提起公诉的洪占胜、李湘包庇和泄露国家重要机密案，现在开庭。首先，宣读法庭纪律。现在宣读法庭纪律：1. 所有人必须服从审判长的指挥；2. 保持法庭严肃安静。不准喧哗、还是家里的事儿，他着急去打电话。随意走动或实施其他妨碍。哦，我们家梁木地还是没保住哦。他比啥子哦？全村人都该遵守政策，那才叫公平。古人云：“法，国之权衡也，时之准绳也，是治国之重器。”我们生存在这个伟大的时代，当然要以推进法治为己任。这个责任和使命，我们躲避不了，也无权躲避。3. 发言须经审判长许可。4. 未经法庭许可，任何人不得录音、录像、摄影。5. 旁听人员不得发言、提问，不得当庭议论。凶兆还是吉兆旺？禁止吸烟，禁止随地吐痰。宣读完毕。庭审现在开始，带被告人。公诉人，被告人李湘在案犯犯罪事实清楚、犯罪证据确凿的情况下，公开为案犯做无罪辩护，其用意就是要混淆视听，为案犯开脱，包庇案犯的犯罪行为。同时，被告人李湘在案件审理之前，就向案犯透露了公诉机关的起诉书内容，并透露公诉机关的量刑建议，其行为构成泄露国家重要机密罪。被告人的行为呢，都是经过被告人洪占胜授意所进行的，所以被告人洪占胜同样构成上述2罪。两被告人的行为客观上起到了为罪犯开脱、引起社会混乱的严重后果。前2被告人到案后拒不认罪，态度极其恶劣，不存在从轻的情节。我方第1号证据为被告人的委托协议，要证明的事项为被告人李湘为已决犯乔治良的辩护人。辩护人有无异议？没有异议。我方第2号证据为被告人李湘在已决犯乔治良一案上的辩护词，要证明的事项为被告人李湘无视公诉人提出的大量已决犯乔治良的犯罪事实，公开为他做无罪辩护。辩护人有无异议？没有异议。
我方第3号证据为看守所执行警察的证言，要证明的事项为被告人李湘在会见已决犯乔治良的时候，擅自向他透露了案情，并告诉乔治良，公诉方将建议判他死刑。辩护人有无异议？没有异议。都是铁证。被告辩护人，你方有无证据向法庭出示？有。我方的证据一，是公诉方的证据一，证明我当事人接受了乔治良的委托，是乔治良的辩护律师。公诉人有无异议？无异议。继续。我方第2号证据，是公诉方第2号证据，要证明的事项为我当事人忠实地履行了一个辩护人依法应该履行的职责，为自己的当事人尽力辩护。公诉人对证据无异议，对辩护人的说法有异议。辩护人，我方第3号证据为公诉人第3号证据，证明我方当事人在履行自己会见义务的时候，依法履行了自己的职责。公诉人对证据没有异议，对辩护人的说法有异议。辩护人，我方第4号证据为乔治良一案中公诉机关提审乔治良时的讯问笔录。公诉人，公诉人，没有异议。再道别，时光也。的梦，守候。昨夜。